没有想到这个经典的画面竟然也被拿出来重复使用，哎、欸！结果维尼就突然灵魂出窍，然后开始看见一堆稀奇古怪的东西。其实迪士尼有很多部动画都是从这一部里面 Ctrl C 加 Ctrl V 来的。Holy shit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herry。不知道你们以前在看迪士尼动画的时候，有没有发现似曾相似或者是很眼熟的片段呢？迪士尼在过去制作动画的时候，为了要节省人力资源，所以都会把之前动画的片段回收再利用。但是因为主角已经改头换面，所以观众其实很难认出来的。那我们今天的 Holy shit 就是11个迪士尼重复利用的片段。在面开始之前，如果你喜欢听迪士尼、漫威跟 DC 的秘密故事，或者是你喜欢注意一些没有意义的小细节，都欢迎订阅我们，也记得开启小铃铛和订阅我的个人频道，看看我有空才会更新的日常生活分享哦。那我们第一个要来分享的，应该蛮多人知道的，就是在白雪公主和小矮人在家里开趴的时候，万事通就牵起白雪公主跟她跳舞。那这个跳舞的动作，在36年后的罗宾汉也有被拿出来用过哦。那这边的主角就从白雪公主变成了玛丽安小姐，那个优雅的动作真的是一模一样啊！看来白雪公主在36年之后变成了一只狐狸啊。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那个画面，那个眼神跟笑容真的超像哎，应该那只狐狸就是白雪公主转世吧。那其实光是这三分钟的跳舞画面，就帮动画师省下了超级多的时间。因为毕竟制作动画真的是很耗时又耗力，短短的一秒钟就要做超级久的，所以用这种动作回收的方式，只需要画出新的素材角色，就可以顺利的套上去，真的是方便很多啊。好，那下一个我们来看看《仙女奇缘》里面有什么回收的片段。在电影的最后，继母把灰姑娘锁在房里面，不让她出去试穿玻璃鞋，就连这只坏猫猫也在阻止老鼠们把房间钥匙拿给仙杜瑞拉。而这时狗狗 Bruno 就从一楼冲上来神救援，把这一只坏坏的猫咪吓到屁滚尿流啊。而这个猫咪吓到弹起来的动作，也有在十年之后的《英灵异忠狗》里面出现哦。就是在猫咪跑进坏人的基地，准备要拯救小狗们的时候，坏人因为误把猫咪当成酒瓶，所以猫咪吓到大叫，然后坏人们就开始攻击它。而在坏蛋拿飞镖射它的时候，这里猫咪的动作就跟刚刚的那个坏猫猫一样哦。哇哦！除了刚刚那个片段之外，在猫咪带小狗们逃跑的时候，那时候因为一个太混乱，所以不小心害大家被逼到墙角。而这时的猫咪害怕的张开短短的双手，一直后退。那这个姿势也有被九年之后的作品《猫儿历险记》拿出来重复使用，而且很巧的是，主角一样也是猫咪哦。喵！就是当艾吉追着野猫汤马斯的时候，可怕的艾吉就超级残忍的拿着三叉戟到处乱戳，想要抓住猫咪。虽然这边猫咪顺利逃走了，但是下一秒它就被逼到一个小角落，逃也逃不掉。然后猫咪就吓到整个毛竖起来，而这个动作就跟刚刚那个一零一中狗的猫咪是一样的姿势哦。好啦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狮子王。说到狮子王，最让人印象深刻的画面，应该会想到木法沙从悬崖掉下去的片段吧。没有想到这个经典的画面竟然也被拿出来重复使用哎！在狮子王的延伸作品《小狮王守护队》的第15集里面，辛巴跟娜娜还有他们的女儿就在草原上很衰的遇到了土地崩塌，所以辛巴就帅气的把女儿甩给娜娜，然后一家人就开始拔腿狂奔，但辛巴跑最后一个，所以还是不幸的掉了下去。 Simba, what is it? Do you feel that? Kiara, move uphill now! Sinkhole!Get back! Daddy! Simba! 而在还没掉下去之前，这个奋力一跳的动作，就是他爸爸木法沙之前从悬崖掉下去的画面哦，真的是非常相似哎。不过因为毛还没长齐的辛巴施展无力，所以就摔了下去。然后这里的动作也是跟他老爸一模一样啊。当然有其父必有其子啊，但你们不觉得那个版本的辛巴有点可爱吗？就是他的四肢都短短的，超级 Q 欸，他感觉少了 一段关节的那种感觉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哎、啊，我就还有发育空间啊，所以说比较短啊。那以前的童话故事呢，总是喜欢来一点 happy ending， 就是什么英雄救美啊，然后最后王子跟公主过着幸福快乐的生活之类的。你们有没有发现，迪士尼公主系列的动画结束的时候，几乎都要办一场舞会，或者是几乎都有亲亲的画面呢？
在睡美人的快乐大结局里面，王子跟公主幸福快乐的跳舞，一路从城堡里面跳到云上面，两个人不断爱的魔力转圈圈。应该是有吃晕车药啦，不然怎么都不会晕。好啦，那这个跳舞的画面，在38年之后的《美女与野兽》的结局也有出现哦。真的是一模模一样样啊！那我觉得这背后的故事蛮搞笑的，因为当时其实是因为截止日快要到了，但是每个动画师都没有空做跳舞那一幕的动画，因为大家都很忙。然后呢，这时就有人灵机一动，想到之前也有动画师会重复使用不同动画的片段，所以就按照这个方式做出我们看到的画面啦。好啦，那下一个我们来看看《小熊维尼历险记》。那有一幕是维尼拖着疲惫的身躯走到窗户旁边之后就坐下来睡着了，结果维尼就突然灵魂出窍，然后开始看见一堆稀奇古怪的东西，像是对着他唱歌的罐子啊， Beware, 或者是会无限繁殖的大象啊。接着就有两只小象从蜂蜜里面冒出来开始跳舞。那其实这个跳舞的片段呢，早在36年前的小飞象就有出现过了，就是在 Dumbo 不小心喝醉酒看到一堆幻觉的场景啦。所以小飞象喝醉以后可以预言别人的梦境哎。接下来一样也是小熊维尼的片段，有一幕是罗宾跟维尼两个人慢慢的从树林里面走上一个悬崖边，然后罗宾就捡了一个小石头朝前面丢了出去，接着就顺着旁边的石头跳下去，走向树林深处。那这一连串的画面呢，其实早在10年之前就有出现过喽，那就是《森林王子》里面马克利一个人在森林里的片段啦。对比一下，真的是非常像哎，只是主角跟背景不同，然后多了一只跟屁虫小熊维尼吧。Do just nothing. Well, it's when grown-ups ask, "What are you going to do?" 那说到森林王子，其实迪士尼有很多部动画都是从这一部里面 Ctrl C 加 Ctrl V 来的。像是说有一幕是巴鲁跟巴西拉要去救马克利的时候，因为猩猩路易王想要马克利教他生火，然后就把他带到自己的地盘。刚好路易王跟他的小伙伴正在打节奏，所以巴鲁就开始情不自禁的摇摆，而且他为了要融入他们，还特地变装成猩猩跟他们一起玩。那这个跳舞的片段就有被罗宾汉的动画师拿去使用，就是在动物们唱歌跳舞嘲笑国王的地方，熊熊跟鸡跳舞的片段就是出自于森林王子哦。我小时候看到那个鸡，我就觉得哇哦，它好丰满，它有沟哎，而且那只鸡很好笑，它还把它的衣服整个拉起来。那除了刚刚的跳舞动作被拿去回收利用之外，在森林王子的电影一开头又被救难小福星拿去用在电影之中哦。看看这个对比的片段，根本是在玩大家来找茬吧，根本一模一样啊，只是后面的树变秃了而已吧。除此之外，在森林王子里面有一段是因为巴鲁想要送毛克利到人类的村庄，但是毛克利不要，所以就气扑扑的离开。而在毛克利怒气冲冲的在森林里面穿梭的片段，又有出现在救难小福星里面哦。这一连串的动作也是一模一样，而且就连跌倒的姿势也是复制贴上哎。说不定那个女生潘妮应该就是毛克利变装的样子。虽然说森林王子的片段很常被拿去重复使用，但其实在这部电影里面，动画师也有拿过去的动画片段来使用哦。不知道你们还记不记得，森林王子里面有一幕是老虎躲在草丛里面，想要猎杀一只鹿，然后那只鹿就非常有警觉性的逃走的片段呢？这应该不难想象这个画面是出自于哪里吧？没错，就是小鹿斑比里面，斑比妈妈带着斑比出来觅食，然后妈妈突然感应到猎人的那个画面啦。那其实早期这些片段会被重复使用的原因，除了画面很优秀，很值得重新使用一次之外，还有因为这些动画基本上都是同一个动画师沃夫冈雷森曼的作品。他说其实用这些旧画面对他们来说是一种安全牌，因为他把那些已经红的片段拿来改成新的作品，对他们来说会更加保险一点哦。那除了今天讲的这些呢，其实还有很多是我没有讲到的，所以之后有机会再分享给你们。不知道你们还有看过哪些回收再利用片段呢？欢迎下面来跟我说。然后喜欢这影片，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然后记得订阅我的个人频道，还有追踪 IG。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，再见。